咱一般定咧讲的嘛，4号啊嘛，对不对？3号就莫搁讲嘛吼，4号。来，这个时阵，这张图内底，这个表格内底吼，这拢是较早老师写，做民雄老师写。伊讲4号的呢，就是差不多拢是矿物油嘛吼。啊，问题是内底敢有一个物件，我感觉有点问题。有看到这两字无？偏红。来，请教一下，偏红是代表是啥物色的？是红的，还是粉红的，还是乌豆红的？哦，有问题无？我知有个人真正跳袂落去啊吼，问题是这嘛是爱甲各位解说一下吼。4号油一般人讲就是四属微小嘛，一般上通用的嘛，吼啊3号啊用一个，对不对？就3、4号安尼就用嘛吼。那3号一般微小用拢是啥物色的？红色的，啊，嘿，目红的，啊，迄个红是啥物红？哦，我知较早足侪吼，因为较早我伫咧官厂做过嘛吼，路边摊像咱逐个安尼外口的非原厂体烧嘛捌做过。较早迄个油商来咧卖时阵，拢讲伊的油就是啥物色啥物色的，啊，伊甲咱教讲你用啥物色的，就是代表啥物款的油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安尼？哦，这是4号嘛，啊，到5号的时阵呢，是几属的你用？你看哦，5号油，玫瑰5号半合成油，有看到无？啥物色的？淡红。那请教一下，淡红甲偏红有啥物无共？你捌想过这个问题无？哦，不要紧，这个时阵还有一个物件出来啦，做啥物色的？那看到金黄色，大家拢有一个熟悉感嘛，因为代表讲，这个年代的时阵是啥物物件出来？Long life 长效的。哦，来，啊，请教一下，即摆长效油是啥物色的？啊，你讲的红是倒一个啊？淡红啊，偏红？深红。哦，这只要甲各位解说一下吼，不管你是几号油啦吼，重点是伫倒位，你个颜色根本就是安怎参考的尔啦，真正就是参考的啦，了解无？啊，若是有油商去恁的店内底，甲恁讲吼，我的微商油吼是啥物色的吼，就是几属的吼，还是讲几号的吼，安尼代表你听听就好，你会使叫伊安怎？哦，你就叫伊讲你先交2箱仔来就好，哦。迄就是有问题啊啦，了解无？你看，这一个淡红，这个是一个淡红。安尼我请教是，你看5号油，伊时阵有一个金黄色的出来，长效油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会使去加一支的淡红的无？会使袂？即摆拢讲会使，啊，毋过伫迄个年代时阵会使袂？袂使。千万就绝对袂使，对不对？绝对袂使，因为是安怎？咱对油的特性无了解，伊真正要加油，你要有性状表。问题是迄几个人看有，哦，因卖油的，甲高端的，甲真正甲看有，一般拢毋知影。哦，来，过来时代进步到几号？6号，6号号做啥物？全合成油。这个时阵色水有写伫顶悬无？哦，就无人敢写伫顶悬啦。安尼了解无？因为这个6号油，红色的有无？蓝色的有无？蓝色的啥物写？免入的，啊，甲各位讲，马自达斯卡艾克提夫的，即摆上新的有无？伊是几属的微小？6属，伊啥物色的？伊嘛蓝色的啦，伊嘛号称伊家己的微小。哦，所以讲不管啥物颜色的，会使断定伊是几号的。嘿，哦，千万不要搞不清楚哦，千万不要搞不清楚哦。你看伊这6号就变成啥物 ？WS 啦，啊，这 WS 就算的吼，伊这个 WS 会使加入去。4属的微小的，啊，4属的微小的油会使加入去 WS 的微小的，会使袂？对，一点点，啊，到底是会使袂使？啊，这个时阵你要有人可以加无？哎，对啊，这是重点。哦，咱较早修理车有一个概念吼，像较早修理车发电机歹，伊就是该分解修理内底啥物物件。整流力嘛，整流质啊，碳刷嘛，对不对？搁做转去，搁倒转去，即摆呢？你为着要找伊个整流，迄个碳刷，你可能爱搁找不止啊久哦。哦，为着紧就是换几粒的，啊，这嘛是共款。你莫讲人客到时加出问题，一看规范是6号的，结果你甲我加4号的，啊出问题，啥物处理？